动物保护行政监督委员会从2012年啊成立到现在呢，已经有2年了。我们今天呢是第三次要来公布这个收容所的死亡率。那么在这去年的年底啊，有一部电影就是《十二夜》，我相信很多媒体朋友都很清楚哈。《十二夜》呢，唤起的台湾的公众啊，发现到呢，原来我们的收容所啊是动物的炼狱，是动物的死亡所，而不是呢能够让动物呢安享天年啊。总统啊，也在呢今年年初的时候啊，接见动保团体，那么我也有受邀呢去那个跟他对谈啊，但是非常遗憾的。我在那个跟总统见面的时候呢，我跟总统讲啊，已经连续跟他邀请2次呢到收容所看流浪动物，可是呢总统府啊虽然口头上承诺呢，到至今呢都没有实现诺言，从农历年前到现在已经2次跳票了。所以我们呢觉得我们的行政部门啊，如果如此的蛮横啊，无视于动物的存在，那真的是国家的悲哀齁。首先啊，我先来公布呢直辖市的部分。这是在去年啊那个一整年当中啊，我们评比的结果呢，台北市啊当然表现是最好，它的领养率啊高达 65%。 所内死亡呢，是所内死亡包含人道处理，人道处理就是安乐死啊，是 25%、哦、那么它第一名。那最后一名呢，最后一名呢，就是我们有可能会创下我们国家、啊、任期最久的直辖市市长，就是胡志强所属的台中市呢，所内死亡啊 40%， 啊不认养力啊 40%， 所内死亡跟人道处理呢 56%， 是呢位居五都之末。当然呢对台北市而言啊，它是天龙果的天之骄子啊，因为它资源非常的丰沛，所以他第一名齁，我们认为没有第一名就更加打屁股。但是我们对于台北市呢资源那么多，但是他还是只有 65% 的领养率啊，我们表达强烈的不满齁。这是五都里面我们的胡志强先生，你敬陪末座，你在去年呢杀了将近呢，就在所内死亡啊高达5400多条生命断送在你所属的直辖市里面。这是胡志强先生，等一会我们会帮他屠夫齁，屠夫。动物保护法从颁布87年颁布到现在已经超过15年，大家刚才可以看到啊，我们的司仪啊介绍我们目前动物保护的绩效，狗狗猫猫进去的时候啊，对不对，进去容易啊出来难，大多数啊都是葬送在收容所里面。为什么会有这样？我们的行政主管机关农委会对于所谓的动物保护政策啊是一种放任的，所以就变成了所谓我们刚才提到的变调失雕啊失交。它啊主要就是把狗狗啊抓进来，为什么？有人会可能通报啊，狗可能会叫啊，狗可能会大便啊啊。狗狗抓进来之后有没有真正做到的保护它，有没有让它安享天年，大家看到统计数字就知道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农委会在这一项行政中啊，它的绩效、啊、一向都是随着、啊、结果能够做到哪里就做哪里，没有一个主观的意愿，也没有那种挑战性的。中华民国103年2月25日，土谷之王加冕大典开始，我们请到了动都委员会的王维志先生来颁发。现在我们来看看呢，谁是荣获102年五都主的土狗之王。好，现在呢我们来公布呢得主呢是胡志强先生，我们现在请胡志强先生上台领奖。好，戴皇冠。我很荣幸可以得到土狗之王这个荣誉，谢谢大家。接下去呢我们来颁发呢县市长组花落水组呢，我们来恭喜呢由屏东县长曹启宏先生得主。
好，屏东现在去年努力的处理了5352只狗狗，所以才能获得这个荣誉。我们来请曹启宏县长致辞。很荣幸得到这个奖项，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我们提出我们最后的三点呼吁。第一点呢，我们关怀生命学会，觉得收容所应该以终极收容所的零死亡，收容所应该以收容所零死亡为终极目标，定出全国性的挑战性指标，死亡率呢应该逐年递减，同时以22县市当中最好的1/2县市为标准。第二个呢，在编列动物保护预算时，应该一并考量建构领养机制以及从源头管制的方法，而非一律将经费发在捕犬跟以新建安乐死为最终手段的收容所上。第三点呢，农委会应该将动物保护及保育业务于中程实施计划中，并列为关键性指标，作为绩效评鉴指标。虽然我们今天谈的东西数字很冰冷哈，可是它背后却代表有非常多动物的死亡。好，接下去啊，我们先休息个2分钟哈，我们就准备到监察院进行陈请哈。